位于山海关的孟姜女庙前殿有一副著名的对联，名闻天下，你会读吗？海水潮，朝朝潮，朝潮朝落，浮云涨，长长涨，长涨长消。海水潮，潮朝朝，朝朝潮落，浮云涨，涨长长，长长涨消。海水潮，朝朝朝潮，朝朝落，浮云涨，长长长涨，长长消。海水潮，朝潮朝潮，朝潮落，浮云涨，长涨长涨，长涨消。海水朝潮，朝朝潮，朝朝落，浮云长涨，长长涨，长长消。海水朝潮，朝朝朝潮，朝落，浮云长涨，长长长涨，长消。海水朝潮，朝潮朝朝潮落，浮云长涨，长涨长长涨消。海水朝朝潮，朝潮朝朝落，浮云长长涨，长涨长长消。海水潮朝朝，朝朝朝潮落，浮云涨长长，长长长涨消。海水朝朝朝潮，朝朝潮落，浮云长长长涨，长长涨消。海水潮，朝潮朝潮，朝朝落，浮云涨，长涨长涨，长长消。海水朝潮，朝潮朝潮，朝落，浮云长涨，长涨长涨，长消。海水潮潮朝朝，朝潮朝落，浮云长长涨涨，长涨长消。你还知道其他的读法吗？相传这副对联是南宋状元王石鹏所撰，他利用中国汉字一字多音一字多义的特点，叠音叠字，描绘了海潮涨落、浮云涨消的自然景象，显示了自然界的变幻多姿。读后不禁让人产生遐想，是自然亦或是人生。